原标题，徐帅的师弟与林帅又是同学，成缔造第二大鳄鱼丸苏区。徐帅的师弟与林帅又是同学，成缔造第二大鳄鱼丸苏区。建国后，毛主席一共评选出36位优秀军事家，在这些人中有元帅，也有大将，同时也有在革命战斗中牺牲的人员。如今天小熊要介绍的曾中生就是36位优秀军事家之一。曾中生毕业于黄埔四期，都知道徐向前元帅是黄埔一期生，林彪元帅是黄埔四期生，这样一算的话，曾中生就是徐帅的师弟，与林帅又是同学。而曾中生一生最大的功劳就是创造第二大革命根据地鳄鱼丸苏区的缔造者。1930年，曾中生以特派员身份来到鳄鱼丸苏区，看到没有一到苏区地位就不一样，要是放在古代那就是钦差大臣。刚到苏区不久的曾中生就指挥了第一次反围剿战争，面对来势汹汹的敌军，曾中生沉着冷静，分析战况，与敌军各路将领作战特点，说话说得好，知己知彼，方能百战百胜。曾中生把全鳄鱼丸苏区红军组成三路大军迎击敌人，加上当地民兵，红军战士利用游击战术对付敌军，使他们不敢轻易冒进，因为游击战就是时不时出其不意打你一下，打完就跑，让敌人不知道你的行踪。加上红军战士又熟悉地形，这就是一个优势。而此时曾中生另一路大军在金家寨地区取得歼敌千余人的战果，这一战曾中生用正规军与游击战配合，分散敌军第一次围剿。而战后曾中生并没有被第一次的胜利冲昏头脑，随后亲自制定第一次围剿红军不足之地，改善的就要改善，这样才有进步。后又创办军政学校，把营级以上干部通通他到学校学习军事知识，为扩大鳄鱼丸苏区做出很大的贡献。很快蒋介石调集大军组织第二次围剿，在曾中生指挥下击溃敌军，把根据地扩大好几倍，而红军队伍迅速发展到20000多人，而根据地人口拥有200多万，仅次于当时的江。